花280块打卡全世界最后一架非盐城型的波音767-300客机，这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呢？而说起这条航线也大有来头，每天的单程航班就有足足112趟，它也是全世界最为繁忙的境内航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是Game Start。金浦到济州呢，机票经常便宜到让人怀疑，这个价儿我不会坐了个纸飞机吧？这么一比呢，韩亚这班已经很贵了，但谁让它是767-300呢？还是全球航司里的客运独苗啊！突然感觉好便宜啊！在自助机上选个座，这个超市小票同款登机牌，呲啦就打出来了。韩国的国内航班登机牌都长这样。这次呢，我们是在韩亚航空官网买的票，因为携程卖360多，还是韩亚航空的 W 舱，所以呢是不能累积里程到国航的。但微舱又很贵，这怎么办呢？所幸的是啊，韩亚官网的微舱呢才54700韩元，还能在国航累积500里程，这妥妥的又捡一漏啊！针对想要累积的小伙伴说一句啊，韩亚的 L、W、T、F 这种舱位都是不能累积的，这是一条小贴士。如果您觉得有用，长按画面来个推荐吧，这对我真的很重要。登上这架767的一瞬间，我觉得自己穿越了。小学5年级的我第一次坐飞机，国航的767-200ER，注册号 B2551。当时我坐在后舱靠窗，儿时模糊的记忆在这一刻无比清晰啊！跑题了，说回来，这架767-300呢是全经济舱的配置，232的座位排布，一共290个座位。当初韩亚引进767-300的时候呢，就有一部分是全经济舱的，而这一架 HL 拐528正是其中的一员。1998年3月12号出厂的它，说话也快27岁了。上世纪90年代的行李架虽然利用空间不大，但这种硬派美学对我来说真的是一整个爱住。这个波音767的舱门也很有意思，是从上往下关门的，可以手动也可以电动一键关门，但这个电动舱门呢是选装的。由于韩亚航空的乘务员不让拍摄关门画面，所以我真的什么也没拍着。感兴趣的朋友呢，也可以去飞一飞日航、全日空、阿斯塔纳航空还有阿塞拜疆航空这些航司的767-300ER型，他们的乘务组应该管得没这么严。OK， 接下来看一看后舱厨房吧。因为短途航班的关系呢，没有任何的掺水服务，所以厨房的利用率呢就是0，该拆的也都拆掉了。这小马桶也是比我们平时在飞机上看见的那个737的马桶还要小。你看，整体只有1拃、2拃不到，好小的一个小马桶。这个也很眼熟啊，747-400同款的叫人钮。但韩亚这个吧，你说韩文不标注也就算了，它连英文都不标注，大概意思可以表达为：甭管你是哪国人，反正你甭叫我，叫我也来不了。这次我选的呢是47排靠窗的座位，座椅很柔软，腿部间距呢也挺大的。顺带一提，这款18寸宽度的原装沙发座也已经是绝版产物了，不一定什么时候咱就只能在博物馆看见它了。每个座位呢都有一个烟灰缸，但是现在呢他们已经用新的铁片给封上了，老的那批盖子呢据说是已经全部拆卸回收了，这就不知道是什么原因了。现在呢我们差不多以14迈的速度在滑行，比雅迪慢一点。显示屏的位置呢是在过道的上方，从视觉上看就很像大巴车啊，而且在客舱中部既没有隔板，也没有卫生间和厨房，我在后舱都可以直接看到1号门。这个视觉在宽体机上好抽象啊，感觉它不是一架767，而是一架超大的737，所以我现在叫它波音737 Mega 应该也不是很过分吧。这次起飞前的滑跑呢，甚至没有任何的推背感，而且轻飘飘的就拉起来了。怎么说呢？就给人一种很颓的感觉。但让我不敢相信的是，飞机从滑跑一直到收轮，发动机的噪音甚至比波音787还小了那么一点，就很像是一架新飞机。只有在对抗颠簸的体感反馈上，它才更像是27岁的老伙计。全舱的5脏6腑都在震颤。全程飞行444公里，和北京到呼市的飞行距离是一样的，但至少国航呢还发个小框。韩亚这次全程毛都没有，合着这班乘务组比咱们还省心，他们只需要看谁在拍摄，然后制止就行了。就连我在拍电视屏幕的时候，都在被屡次制止，就感觉这个航班吧没有乘务员，整整一组全是安全员，有点心塞。说回飞机本身啊，一架快27岁的孤品767，在全球最繁忙的境内客运航线上如此鞠躬尽瘁，客舱的保养工作呢还可以做到这么好，尤其是空调非常给力，这的确很难得。韩亚航空呢原本是计划在今年11月将这架767退役的，显然退役之后了，但它能飞多久仍然未知。趁你还能相对容易的体验到它，且飞且珍惜吧。真实航旅尽在草根航评，下个航班见。